小将军与皇贵妃有救，圣上嫉妒，逼他娶我这杀猪女。成婚夜，他淡漠地来和离书，我心另有所属。你若想走，随时可以。我并无不悦，默默点头，将那张纸压进装匣最底处。后宅安逸，公婆开明，为何要走？他追他的白月光，我走我的凡尘路。本以为能相安无事度一生，直到他战败的消息突然传来。圣旨说50斩首，我挤在人群里，看见他面如土色，被押出了宫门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3日前，我夫君霍林因战败被皇帝召进金銮殿审问。此番战事是北夷突袭，霍林虽败，却保下边境万人性命。按理说，最多被褫夺爵位，更倒霉一点，那就流放、抄家。我都有心理准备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小太监常喜连夜来找时，给了最坏消息。圣上刚下旨，明日50斩首。我曾替御膳房杀过6年的猪，与常喜有些交情。他比我还急，直接大哭，皆因皇贵妃而起。他听说霍将军战败被审，急得早产，生了2天也没生下来。太医说恐怕一尸2命。皇帝气得当场要杀了霍将军。我猛地拽住常喜，圣旨传到内阁了吗？还没，玺印都没盖，还有转还。皇帝恐怕也是一时冲动。我吓得魂都没了，赶紧来找你。常喜还没说完，我夺了他的马。姐姐，姐姐你去哪儿？他大叫。那晚我快跑死2匹马，终于在天光将亮前寻到了破庙里的算命女瞎子。她极善接生，最险一次将断气的胎儿含在口中渡气，硬生生吹活。接生可以，金陵，我要吃你做的10扇腌猪头。女瞎子喝醉朝我笑嚷。常喜背她进宫，欲哭无泪，这瞎子能顶事吗？死马当活马医。我喊。我又赶紧回府命下人锁紧门窗，不许任何流言传进来，以免惊扰家中老小。安顿好一切，我进厨房，提起杀猪刀，给霍林做一碗断头饭。不论能否救下他，夫妻一场，我定要让他吃饱了再上路。成婚4年，他还没吃过我做的这碗人人称奇的臊子拌面。那天下了大雨，满街百姓听说霍林要坐囚车巡街，不顾暴雨，黑压压排长队去看。毕竟是曾经束发金冠、打马游街的少年名将。我抱着食盒挤在人群里，看见他面如土色，被押出了宫门。还好，还好，我长舒一口气，命还在。不过皇帝叫人挑断他的手筋，往后余生都是个再也提不了刀的废人。我去赵玉给霍林送饭，常喜带路。他比大拇指，姐姐，多亏你悄悄找的稳婆，皇贵妃竟真把孩子生下来了。只不过婴儿目有重瞳，不爱啼哭，钦天监都传是个鬼胎。皇帝倒是很高兴，直接饶了霍将军一命。等刑部提审结束，霍将军就能回家。我打点过狱卒，不会让他吃苦。我感激不尽，悄悄送常喜银子。客气什么？姐姐的事就是我的事。常喜笑，眉眼秀逸。常喜走后，我蹲下身，从食盒里抽出那碗臊子拌面。霍林靠在腥臭的板壁，长发披散。他盯着我，进气长，出气短。一缕日光透过小窗照亮他的眉眼，惨白似玉，倾国倾城。修然他还好吗？历经生死，他关心的第一件事，居然还是皇贵妃霍修然。他很好，诞下男胎。家中父亲母亲呢？还有小弟小妹，有没有吓哭？我封锁消息，家里人还不知道，一切平安。霍林点点头，不再说话，开始吃面。第一口，他瞪大了眼。你做的？他嚼着面，像是吃到了什么琼浆玉露。那双曾经漂亮桀骜，如今泪瞳死鱼的眼睛，居然又重新有了感情。我看见霍林低下头，眼泪砸进面汤里。他哭起来也很安静。13岁上战场，以一敌万，打得北夷人从此不敢过阳关的少年将军。整个中原曾经为他如为鬼神。谁能想到他后来为了女人和皇帝反目，成了京城人人唾笑的弃子。我没安慰他，也没评价，只又往面汤里加了一勺辣子。霍林擦干了眼泪，把整碗面吃得很香。
乡道狱卒们都悄悄观望。嚯，那就是圣上为羞辱霍将军，逼他娶的杀猪女，真丑，怪不得他驻守漠北4年不肯归家。我不丑，只是平凡，比不上霍林容貌谪仙。这些嘲讽早就听腻了。霍林却严肃宽慰我，姚金玲，你很好，别信他们的话。他一向对我冷淡，头回主动替我辩驳。谢谢，不过夫君你记错了，我姓赵，不姓姚。霍林尴尬地扯扯嘴角。6个月后，霍林出狱，皇帝及他的侄封锁将军府，值钱物件尽数充公。霍林的叔伯良善为我们另下一间清贫小院，霍家老小住在东厢，我和霍林住西厢，分房。我们从未圆房。成婚夜，他淡漠地来和离书，我心另有所属。你若想走，随时可以。当年嫁进霍家时我病重，公婆不嫌弃，还花重金给我治病。霍林的弟弟霍寻爬山采补药，妹妹霍长歌熬夜煮甜汤，这家人真好。所以霍林败落，我也从没想过离开他们，只是重新拿起了杀猪刀，手艺出挑，很快就支起摊子，用赚来的钱将小弟小妹送去书院，给公爹婆母做参汤，给自己买一身新衣裳，唯独忽略了霍林。并非故意，毕竟他久不归家，我早已习惯了没有他的日子。霍林并不在意，他一心只想东山再起。我很多次半夜瞧见他偷偷练刀，他的手腕废了，只能努力尝试用指骨夹住刀柄，每个指节都长满血泡，触目惊心。他把手藏在袖子里，或是涂白粉掩饰。在霍家老小面前，他总是天塌下来也处变不惊的样子。我知道他卯足劲，为家人，也为自己。他才22岁，可手废了就是废了，世上没有奇迹，日子总要从头过起。但我没劝他，一则我与他疏离，二则他性子出了名执拗，否则也不会为了霍修然闹到京城地覆天翻。直到有一天半夜，院中突然传来惨叫，满地是血。霍林练得太苦，指骨脱力，刀砸落，几乎砍断脚趾。第二天，他坐上轮椅，我从未见过他那样暴怒。多少天苦苦支撑的坚强终于坍塌，发疯一般砸掉屋子里所有的东西。婆母哭成泪人，公爹气得晕倒，雪儿和长歌躲在被子里抽泣。他赶走了所有人，也包括姗姗来迟的我。赵金玲，你滚吧！他颤声，我如今是个废人，永远爬不起来。你还年轻，没必要跟着我等死。我没理他，放下买来的金创药，上床睡觉。左丘失明，上边国语，介子推歌鼓，拒不出山。霍林，你还有条命，别妄自菲薄。而且我皱眉，这被褥是我裁的，医一单是我靠杀猪买的，公婆视我为亲女，弟妹依我如靠山，我凭什么滚？要滚也该是你。你若不想住在霍家，明天就收拾走人吧。霍林呆若木鸡。数日后，霍林垂眼说要和我一起去菜市之摊。我虽不会杀猪，但能帮你算账，还能为你煮茶买饭。我不知道他为何这么快就想通了。不过公婆和雪儿长歌都很高兴。往日公爹帮我煮凉茶，婆母为我备午膳，之后便都由霍林来做。他扎着高高的马尾，眉角带疤，耳垂夹着压色瘦骨钉，坐轮椅行在市井陋巷，也引得好多女孩跟着瞧。我兀自磨刀，只装作没看见。霍林帮我记账，心细如发。他翻我以前的账簿，惊讶于我的字，笔笔遒劲，一走龙蛇。你练过金错刀？金错刀是最出名的字体。不光练过，以前还出过碑帖。他进铺子里测，又看见压在稻草垛子后的数幅画，那都是我随手照着画本画给雪儿与长歌解闷的，不值钱。可霍林怔住，我忘了，我单丹青，他也并不晓得。霍林问，这细工画笔要下苦功，能做到寥寥写意便出众。赵金玲，你练了多久？若非今日来铺子，你过往种种，我竟永远也不会知晓。他叹，都不过问，怎会知晓？我还忙着切排骨，摆摆手便走了。过几日，霍林递给我一匹5尺粉子布，他淡淡说，我的纱珠围裙太老旧，要换件新的。
我说好。谁知拿不去裁缝铺，裁缝瞥过我粗糙的手，神情讥讽。粉子娇艳，姑娘你不称。霍林站在剑外，打断。赵金玲，别听他。粉子衬你，你很好看。裁缝撇嘴。我盯着铜镜里的自己，笑笑。我晓得。转眼离霍林战败已近1年，日子朴素，却也平稳。寻儿与长歌淘气，笑闹不休。公婆则见年迈，一人一拐棍，坐在树荫下打盹。霍林也养好了脚。夏天多雨，我打伞，他推驴车去京郊送猪。一路泥泞一摔，霍林索性牵着我手腕。我与他靠得近，雨声淅沥，天地潮湿。路过寺庙，小沙弥正让香客抽签，我突然兴起，抽了一支。谁知签文是早生贵子。沙弥大笑，恭喜恭喜，100年好合。我尴尬，霍林亦默然。符签如累赘般被扔回木桶。我摇头，这签真不准。霍林不接话。那晚他却忽然敲门，说3日之后想与我同去玉楼春。玉楼春是京城最大的酒楼，而3日之后恰好是我生辰。我应下，未曾料到3日后的清晨，在摊子口遇见了位久不见面的故人，竟是常喜。他面容如玉，气质成熟，早不复从前微时的天真。所到之处，人人惊惧。9000岁，喧嚷声响。常喜浑然不觉，只专心为我簪上一只素雅的珠钗。他贺我生辰，诚心轻声，祝姐姐朱颜长似，头上花枝，岁岁年年。我莞尔。霍林今天送寻儿长歌去书院，未与我一同出摊，我便独自与常喜去酒楼叙旧。1年前，常喜因助贵妃产子而立下大功，直登青云。他如今甚至连名字都变了，改叫常雪尘。包厢外忽然传来圣鼓震天，竟是皇家仪仗。常喜说，再过几日是小皇子周岁，皇帝携贵妃去京畿祈福。我随行出宫，顺便来见姐姐一面。我点头，下一瞬看见了远处华盖伞下的霍修然，确实绝色，眼神却空洞，诡异如傀儡。酒楼内人人窃窃私语，这霍国妖妃还敢巡街，传说她生了鬼胎，当真可怖。霍修然的名声向来不好，毕竟皇帝李泽川为了他久不早朝，疯癫痴狂。常喜叹，当时明明是姐姐请的稳婆，功劳却被我揽走，当真愧疚。我是霍林内附，圣上本就憎他，故而隐瞒这件事，甚至霍林至今也不知道。无妨。我摇头。常喜背稳婆进宫已是功高，毕竟成败未知，那是一场十足的冒险。而且霍家落败后日子也能平稳，想来有常喜暗中护佑。我敬常喜，他一笑，回敬。酒过3巡，他讲起宫廷秘辛。贵妃霍修然曾是霍府养女，与霍林青梅竹马，这件事姐姐可知道？说书馆子里都传了多少年，谁人不知？不过鲜少有人知晓，里头其实还有段真假千金的故事。我好奇。常喜眯了眯冷而漂亮的凤眼。当年霍老夫人快临盆时，偶遇山匪，与一孕妇同躲进破庙，各自诞下女婴。不料山匪烧庙，霍家慌忙抱一婴儿逃窜，而那民女及剩下的孩子却烧得尸骨无存，无法确定这活下来的女婴到底是谁所生。霍家良善，索性抚养长大，名为霍修然。不过几年后才查清，那民女与山匪其实是同伙。民女为了让自己的亲生女儿住进霍府荣华富贵，不惜演绎出狸猫换太子。至于真正的霍修然吗？要么被烧成齑粉，要么还有命，流浪若浮萍。常喜慢慢讲完，盯着我指尖微不可察的鼻尖。杀猪为生，却善文善画，夫家落陷，仍不弃公婆。有件事我一直想不通，姐姐，你当年那晚拼死去请女瞎子接生，当真是为了救霍修然吗？他靠近，眼眸漆黑，还是为了也演绎出狸猫换太子？酒楼内食客仍大谈着妖妃与鬼胎，烈日高悬，可我浑身发冷。酒肴一盘盘端上来，常喜却未曾动筷，他在等我的回答。
我倚着栏杆，看窗外夕阳烧遍京城的天。常喜，我不知你在说什么。我啜着流霞酒，神色渐渐平静。我为贵妃请稳婆，自然只是为了救我夫君的命。常喜默然，半晌，他乖乖为我加一注鱼肚白，是我失言。一顿饭吃毕，已然天黑。我今夜还与霍林约好在玉楼春相见，再不走就要迟了。常喜送我一段路，分别时，他忽然拦住我，声音轻若喟叹：“姐姐，霍林不知你的好，可我知道。”我一怔，他说：“我如今有花不完的钱，也读过许多许多的书，只要我想得到的人或东西，用尽一切手段也会得到。2个秘密，姐姐想不想听？”他几乎靠着我的耳垂。第一，其实我不是阉人。那晚的长安街上，东风夜放花千树。常喜的第2个秘密，隐没在烟花骤响声中。我心跳得太快，险些忘记躲开他那替我扶正并肩珠钗的手，修长、白皙也温柔。我跑回了家，喘息不止，把常喜送的珠钗扔进装匣时，才猛然想起，虚实已过，我误了和霍林的约。他早已等在院中，进房时便撞见我握住那枚陌生珠钗。装匣大开，寥寥首饰中，那封和离书墨迹犹在。霍林原本带笑的脸霎时一怔，4年了，那和离书你还留着？他语气平淡，眼里却落寞。我点头。霍林无话可说，烛火被晚风吹得明明灭灭，他与我皆半身隐没在阴影里。半晌，他道歉：“新婚夜是我鲁莽，你嫁来也并非自愿，我早该体谅你难处。”霍林叹气：“当时我说心里另有所属。金陵，其实我现在……”窗外忽有笑声打断，原来是寻儿与长歌爬上屋顶，为我放焰花庆生。夜空灿若流星，小小的院子被照得几如白昼。嫂嫂，祝你生辰极乐，平安幸福，一生无疾。公爹腿脚不好，打灯笼照明。婆母眼睛半忙，便帮他们扶梯子。2人都擦着汗，笑眯眯朝我点头。我望得出神，眼眶微湿，竟恍然不知今夕何夕。毕竟在宫中的每个生辰都过得苦涩而凄清，有个家真好。我看烟花时，霍林在看我，他没再提和离书的事。在玉楼春久等你不来，我就买了炮竹和酒肴回家，一家人一起为你庆生。谢谢你，今晚真的很开心。我认真。霍林弯起唇角，那以后你的每个生辰，我们都这么过，好不好？他的语气带着试探，却也温柔。我只装作没听见，锁上装匣，转身走远。霍林很快得知了常喜的存在，尽管我锁好装匣，但他记忆力极好，只凭一眼认出珠钗是宫里样式。再去铺子周围多加打听，便得知我与常喜曾叙过旧。常喜身为宦官操控朝政，时人又惧又厌。不知哪来的传闻，说常喜最近想娶妻，竟还特地买下一华美宅邸。太监成亲，有名无实，成了笑柄，没人当真。除了霍林，他开始关注我的行踪。往日我不出摊时在外闲逛，他不接不送，也不会问，如今却寸步不离。他一开始在意我喜好，天热时从酒肆带一碗我常吃的梅子冰，下雨时折一朵我爱的湿茉莉插瓶。除此之外，他还重新练刀，只不过这回从重量最轻的鸣笛练起。他很谨慎。夏天过去后，是个多事之秋。霍贵妃所生的小皇子，在京畿祈福时着了风寒，一病不起。皇帝疯魔般寻医问药，甚至迷上了巫蛊。坊间传说，天下最有名的巫医助阵躲在方士避世。皇帝心急，竟直接让9000岁带领金吾卫寻找助阵。金吾卫是皇帝亲兵，护卫京城重地。燕人掌兵，千古未闻。众臣抗议，朝堂混乱，就连本应参加秋闱的书生们都纷纷罢考，在方士列队游行。从粉白的墙望出去，火把高举，呼声震天。杀阉党，灭巫蛊，清朝堂。百姓惶恐，连说世道要变天，纷纷锁门闭户。我匆匆煮了晚饭，安顿好家中老小，悄悄出门时，
霍林突然从背后攥住我的腕。夜已深，我明明记得他早已熄灯就寝。你要去找常喜，对不对？霍林颤声。我不答，转身开门。霍林猛地抱紧我，阻我所有去处。这些天我想了很多。赵金玲对你4年冷淡，是我大谬。他摸着我被露水沾湿的头发，手在抖。和常喜断了吧。无论他答应过你什么荣华富贵，不要信。伴君如伴虎，他如今已是人人喊打。你说过你很喜欢霍家，公婆视你为亲女，弟妹依你如靠山。我们就这样过一辈子，把璇儿和长哥养大，粗茶淡饭，白头到老，好不好？我没答应，也没摇头，只是用力推开他，结束了这个别扭而僵硬的姿势。倦怠的笑笑，我说：霍林，我给你讲一个20年前的故事吧。他愣了愣，眼里像突然结冰的河水。家中老小都睡得很死，我索性与霍林进厨房讲话。肚子有些饿，顺势下一碗面。丝瓜瓤刷锅，大木瓢舀水，葱花切碎，姜丝成片。柴火烧得噼啪作响，水开始翻滚时，我说：京郊有座山，山下有个庙，庙后10里地有个村，顺势取名叫小庙村。霍林静静望着我，眼睛漆黑。20年前，小庙村有对老夫妻不能生育，突然有天，他们捡到了个女婴。女婴的襁褓被火烧过，可那孩子实在命大，哭得嘹亮。老夫妻很欢喜，觉得这是上天赐的礼物，取了个好养活的名，教他识字读书，陪他笑陪他哭，盼他长大成才，又怕他成才要吃太多苦。可是突然有一天，有北夷刺客藏进了小庙村，皇帝抓不出刺客，索性下令将整个村子全部屠光。老夫妻死了，整个村子尸横遍野，很可怕，那是真正的人间炼狱。水开了，面团放在掌中，我削着面团，片片如飞雪。只有女孩逃出来，她一路逃进京城，发誓要复仇。霍林脸色乍变，他问：复仇是指杀了皇帝？我点头。不过他到京城后，突然发现了一件事。他一直以为自己是被抛弃的，直到他听说了某个大户人家亲生女儿被换的故事。面过了水，面汤转瞬煞白，一如霍林的脸色。他猛地起身，而我已将面捞起，香气四溢的臊子浇上去，转身递给他。烫，慢点吃。霍林正如木雕泥塑，接过。他的手在剧烈的颤抖。我不知为何，突觉眼前模糊，像是心里也有滚水沸腾。我撇过头，突然想起什么似的，问：霍林，新婚夜你说心有所属，指的应该是皇贵妃霍修然吧？他嗓子很哑。你既主意他，听闻旧时你们是青梅竹马，为何当年不曾成婚？霍林垂下眼，皇帝执意要他进宫，我也曾想过与他私奔，但终究不想抗旨。他不断绞着臊子，轻声：不过那都是过去的事了。修然他近几年性情大变，冷淡至极。父亲母亲曾多次想进宫探望，一律被拒。他对我亦如是。我点点头，不再说什么。梆子声声，已然子时，面碗仍是满的。回头，霍林安静地伏在木桌上，再无声息。他很谨慎，没有吃面，但他不知道柴火里有迷香，至少能让人睡到后天才行。屋里的霍家老小也被我用迷香迷晕。霍林本早该睡去，应该是他曾有武功，所以抵抗的久些。我带好常喜送的珠钗，匆匆出门。天上一轮又大又冷的月亮，和20年前一样亮。霍林在半晕半醒之间呢喃的那句话是什么来着？赵金玲，你写字画画都用左手，可你方才削面分明是右手。你不是左撇子，你每次杀猪时其实都很怕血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夜空像重叠的岁月，我的人生，他的人生，我的痛苦，他们的痛苦，像一把尖刀割开了我的眼睛。我从泪眼模糊里看见了常喜的府邸，重重守卫，铁马金刀，闹市学子喊杀四方，他们都闯不进去，因为真正的钥匙在我发间，那根珠钗就是钥匙。我用珠钗开了锁，院里点着玻璃灯，
烛火微弱，风摇影动，地上放着盆猪血和一簇婴儿的胎发。常喜坐在院中，一身红衣，笑眼弯弯。姐姐，你让我好等。我说，备货林耽误了时间。车马备好了吗？务必天亮前送货士一家出城。常喜点头，我也点点头，带上黑纱。金无畏守在我身后，连成人墙护着，不让闹事的学子闯进来。常喜拍了3下手，高喊：巫医助阵已寻到，我将连夜带他入宫，归还兵权。各位，夜深，请散了吧。游行的学子们并不肯散，派出胆大者与常喜交涉。那人名叫张生旭，30岁，是多年未曾中仕的儒生。20年前，他全家死于小庙村，他因在外地游学逃过一劫。今日这场闹事由他组织，名为抗议，实则分散注意力。皇帝昏庸残暴，反他者众，但到底还有几位亲王愿拥护皇室，他们手里都有府兵。只要瞒过这几位亲王，今夜常喜便可以带金无畏秘密逼宫。这都是我与常喜早就定好的事。他会不断引诱李泽川迷上巫蛊，在阳城寻找巫医，以此获得兵权。张生旭和我们商量好，一定护着学子们安全，天亮前务必各自回家。时机紧迫，我与常喜立刻飞驰马上，行至护城河前。宫门大开，一入四海。曾几何时，我坐着流苏小轿由此门入宫，离家离亲，肝肠寸断。李泽川因为我堕胎药，生生看着我血流满裙。他说，休然生孩子就不漂亮了。李泽川不许我见爹娘，恶语逼退，我想回家，哭着求他，他便用铁链囚我，如笼中死雀。他送我金银珠宝，他把我捧在掌心，可他厌我时就把我当狗一样踢走。终于有一天，我要死了，有人送了我一枚还魂骨，他说找个死人借尸还魂，就能死遁重生。这样，宫里的皇贵妃无魂一魄，只剩傀儡。至于常喜，小庙村的女婴其实是他，被屠全家的也是他，真正的霍家血脉也是他。20年前，我与他被互换，我进霍家光风霁月，他于村郊野蛮生长。天光渐亮，我策马疾驰，假以巫医助阵的身份，随行9000岁常雪尘的身后，闯入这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紫禁城。那个东风夜放花千树的夜晚，常喜告诉我的第2个秘密是，我活着唯一目的就是杀了李泽川。从此，我与他开始图谋造反。命如朝露，我不臣服。大业弥天，共谒金门，逼宫迅速。京城里几位亲王还来不及反，已由张生旭带人持械围剿。李泽川此人暴戾自衰，死到临头，无人相助。常喜脱了阉贼衣服，换上女裙，戎装束发，策马大笑。嫔妃哭逃惶恐。我与他一同进了金銮殿，手持短刃，直取李泽川首级。5年未见，他比我记忆中瘦了许多，瘦如枯骨。常喜将他绑起来，倒吊在龙椅边，一刀刀砸断他的肋骨，割断他的筋脉。他恨李泽川入骨，恨他残暴屠村，害他爹娘惨死，亲友无存。折磨厌了，常喜揉揉肩，去处理前朝的事。李泽川吐血满地，只剩最后一口气。常喜说，姐姐，你了结这件处吧。我点头。李泽川认出了我的脸，赵金玲。我笑着摇头，我不是赵金玲，真正的赵金玲已经病逝，借尸还魂罢了。陛下，你还记得当年曾在这里喂过我堕胎药吗？李泽川瞪大双眼，青筋暴突，血丝密布。他咳着望向龙床，黄纱轻舞间，那绝色的皇贵妃正呆呆坐着，空洞如木偶。7魂8魄，她只剩1魄，是为傀儡。傀儡能吃能喝，也能说话睡觉，但没有心，没有思想，也没有性格。至于傀儡生下的孩子，当然也是小傀儡。若非我用猪血泡符水续命，不过是死胎一个。你是休然？霍休然，你竟敢弑君！朕那么爱你，朕爱你如命啊！你怎敢杀？李泽川狠命抓住我的裙子，我实在嫌脏，一刀插进他的心脏。他死了。这曾掐住我脖子的残暴的手，
这曾狠命吻过我的干涸的唇，这张曾让我想起便欲呕的面容，一如我辗转如尘泥的前半生，在熊熊大火中烧得干净，永远不会再有人过问。尘埃落定，火烧金銮殿，砍杀李泽川。常喜以9000岁之名摄政，成为本朝第1位女帝。她与张生绪未有迟疑，赶往小庙村祭拜亲友。张生绪很高，清秀斯文，为她撑伞。大雨滂沱，我目送她走远，独自去了另外一个地方。青草依依，那是赵金陵的墓。赵金陵生于京畿，长于皇宫，替御膳房杀了6年的猪。他被圈于四方小小天地，因貌丑被众人排挤。赵金陵19岁那年，李泽川为了羞辱霍林，竟将他2人指婚。那会儿我刚堕下一个死胎，几乎没了命。我想逃离李泽川，便拿着还魂骨，暗中寻找可以寄托魂魄的尸首。就在那时，我遇见了赵金陵。他病得厉害，奄奄一息，油尽灯枯。我问他死后愿不愿意把这副身子借给我。他说为什么要用他的？他哭了，脸蛋涨红，他以这皮囊为耻。我把他的头抱在怀里，摸他干涸的沾稻草的头发，他年轻的苍白的病容。我有我的私心，我想回家，我想照顾爹娘，想看着珣儿和长歌长大。我了解霍林，他执拗倔强，定然不会与陌生女子结为夫妻。换进赵金陵的身体是最好选择。赵金陵答应我的要求，他还说他这一生穷苦困顿，都没有好好开心过。如果我用他的身子，一定不许嫌他丑，要把他打扮得漂漂亮亮，吃香喝辣，睡饱歇足。我答应他，看着他死在我怀里，泪如雨下。用还魂骨，我离开了霍修然的皮囊，穿进赵金陵的身体，活下来。此后4年，杀猪为生，我每天都认真梳洗，簪一朵赵金陵最爱的施茉莉。我没有让自己邋遢过，饿过，流浪过。我学赵金陵用左手执笔，他爱画，我就努力学画。我还学会了做很多美食，看过很多次云起云书，每逢最惬意、最快活时，我就会想起他。赵金陵是孤儿，没有家人，每年只有我去给他上坟。每半月，我往他的坟前放一束茉莉花。我很想让他也看看这个世界对他的尊重，可惜没机会了。这是常喜逼宫的第2天，该去城外接爹娘和弟弟妹妹了。我赶到那儿时，霍林在等我，他已经从守卫处听说了一切。他哭得整个人都在抖，眼圈血红，青筋暴起。他说：修然，你恨我？不恨。我摇头。那你为何骗我？整整5年，你我为夫妻，我竟全然不觉。我没解释，只是把和离书递给他。人死过一回，才知道什么对自己最重要。我不恨你，霍林，你对我很重要，和珣儿、长歌、爹娘一样重要。小时候我叫你哥哥，那是真的把你当家人。我曾对你用过情，也曾想过嫁给你。李泽川逼我进宫当晚，我逃出来，想与你私奔，等你整晚。可你失言了。李泽川知道我私奔过，把我折磨得很惨，但他表面上又给我荣华富贵，所以你并不了解这些年我在宫里吃过什么苦。霍林像被人抽筋扒骨，我没再说下去，转身走向后院。常喜今日也来了。这些年，其实霍家一直在寻找亲生女。我爹的腿是因为找女儿摔下悬崖摔瘸的，我娘的眼睛是因为想亲生女儿哭瞎的。按理说，我的亲生母亲狸猫换太子，把霍家害惨。可霍家良善，护我爱我珍视我，没有因我是仇人的女儿就虐待我。至于常喜，高门千金流落乡村，本该与我这假千金有血海深仇。可他不恨我，因为他遇到了很好的养父母。他说过，他不要钱权，他宁愿放弃一切，只要能让小庙村重新有欢声笑语。爱能平山海，填深仇，富江山。巫医祝镇其实是算命女瞎子，也是我亲生母亲的故友。她看似疯癫邪怪，总是醉得不省人事，却知道些秘辛。还魂骨是祝镇送给我的。常喜当年本要被烧死在破庙里，也是祝镇救下来的。据祝镇说，我的亲生母亲，那个造成这命途多舛的罪魁祸首，早就病死。常喜与霍家相认，
但并没有停留太久。他也是执拗的性子。我此生不会认旁人做父母。我爹娘有且只有一对，便是小庙村的常二牛和孙仙。但霍家二老与我有生恩。姐姐，往后你替我尽孝吧。那是自然。我说，恨虽深刻强烈，可爱能走得更远。我与常喜在烟花灿烂的夜晚彼此确认身份，决定联手杀了共同的仇人李泽川。匪石之心不可转还，恨如今已然消散。这一生我还有很多很多的爱。霍林被常喜派去继续攻打北夷，从前的纠葛不提，他确实有绝世的将才。常喜对他说，不破北夷，不许还家。他离开京城，驻守漠北，从此10年我们不曾再见。我安心守着爹娘，为他们养老送终。雪儿和长歌都已长大，锦绣前途，而我依旧杀猪为生，练字习画，粗茶淡饭。常喜改名常雪尘，身为一代女帝，挥斥方遒。张生旭做了首辅，陪他守着江山。那是他们的故事，我无从知晓。可我的故事就停在这里了。借尸还魂者，阳寿有限。我仍会想起年少时以霍修然的身份活在世上的日子，天真烂漫，豆蔻年华，那些都是很好很好的日子。虽然我永远都回不去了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